来关心的是美国市场的表现了。美国股市也是因为临近年底呢，交易是相对的清淡。周三开盘只有是以平盘开出。不过市场现在发现到，因为缺乏的是经济的催化剂，所以呢没有办法带来联准会提前降息的一个乐观气氛。虽然说有人猜测耶诞行情可以延续到2024年，但是也有分析师认为地缘政治风险还是2024市场的潜在冲击。因此呢，美国股市4大指数在开盘之后呢是涨跌互见，道琼指数现在小幅上扬0.2%的幅度，来到了37619点。纳斯达克指数方面呢是在平盘上震荡，目前小幅上涨了1.73点，来到了15076点。S&P 500指数涨幅为0.04%，目前指数水位也仅仅是在维持在平盘的4776点。以科技类股为主的费城半导体指数，刚刚稍早的时候还在盘下震荡，不过目前的指数水位则是来到了4207点。I do think that is really what it would take, is some sort of shock to derail this rally. And it is likely something that's stemming from the Middle East, especially with oil supplies, if there is some major disruption. So far, so good in terms of oil supplies, but we have had a few close calls in terms of whether or not those shipments would have to be rerouted or completely cut off. That is probably one of the bigger risks here. 的确，地缘政治的紧张关系也是被视为金融市场在2024年必须要面临的一个最大风险。因此呢，分析师普遍建议了，应该要采取的是防御型的投资。而 Morgan Stanley 的分析师则是指出，美国股市在这一波上涨动能否延续到新的一年，主要取决于现在压住降息的乐观氛围到底有多乐观，而且呢，还会在市场上持续多久。当然是国际市场的焦点了。今年掀起的 AI 热潮，科技7巨头辉达、微软、Meta 等等，以及美国股市科技股的表现都是十分亮眼。美国金融学的教授接受访问时特别指出，他最看好其中的4巨头。Next year, the company should probably grow its revenue and earnings per share at about 70%, and its PE ratio is not even 30 times. It's actually not that much higher than the S&P 500 that'll be lucky to grow its EPS next year at 5 to 10%. So NVIDIA is my best of the best, but because I don't see a recession in this country, and I do think that digital advertising will remain robust, I do like Alphabet, and I do like Meta. And as my number 2 after number 1 NVIDIA AI plays, I do like Microsoft. 大摩也认为科技7巨头呢，明年还是会继续的上涨，而高盛也表示了，科技7巨头呢，明年将会继续超越标普500指数的其他股票表现。不过也有金融机构是持有不同的看法哦。他指出，目前的7巨头的股价已经上涨这么多了，不免让人担心这些科技巨头是不是会出现估值过高的一个问题。对此，法国兴业银行也示警，明年科技业的表现可能不稳定，恐怕将会成为2024年经济的最大黑天鹅。产业焦点持续来关心到，继台积电美国亚利桑那州厂把量产的时程延后到2025之后，南韩科技巨头三星电子也是宣布，德州新晶圆厂的量产时间将会从2024的下半年延后到2025年。根据了南韩媒体的报道，三星会推迟量产计划的原因，包含了美国政府核发补贴过慢，相关的许可申请程序过于复杂，而经济环境的动荡也会影响到三星投资的决策。空拍偌大厂区，10几座大型起重机高挂。南韩三星电子2021年宣布在德州泰勒市设厂以来，前后已在当地投资170亿美元，原定2024下半年开始量产，最新传出量产时间将再往后延至少半年。According to Bloomberg, mass production at the factory would begin in 2025. It cited a business newspaper in South Korea, which referenced a recent speech by a Samsung official. A Samsung spokesperson tells KXAN the Taylor plant is, quote, on target to be operational by the end of 2024. We cannot comment on timing for mass production. 南韩媒体推测，三星跟进台积电延后晶圆厂量产计划的原因，不外乎是美国政府补贴迟没到位，建筑许可申请程序繁琐，经济前景充满不确定性，也左右三星投资决策。And they're going to make the right decisions. And when you're going to invest $17 billion
into a factory, you want to do it at the right time when you know you're going to be able to build product and sell that product. 业内人士透露，三星德州厂2024年只会安装少量设备，预计先装设一条月产量5000片12寸晶圆生产线测试用，产能跟在南韩的工厂相比有很大落差。I think the biggest downbeat here that I'm seeing is in reaction is that this is happening in an election year, and so there was some stimulus that was expected to happen. Maybe it gets pushed out to 2025. 台积电和三星相继延后量产10成，两间价值数百亿美元新晶圆厂都得等到2024年11月美国总统大选结束后才上线，对拜登政府的晶片梦无疑又是一大打击。记者王杰、李芷颖综合报道。而英特尔的晶圆代工布局又出现了新计划，以色列政府宣布，英特尔将会在以国的南部打造价值250亿美元的晶圆厂。以色列当局也是同意会给予32亿美元的补助。另外呢，台积电的先进制程也传出了新的消息，内政部已经通过了中科用地的审查，预计在明年的6月前就可以交地给台积电进行同步建厂，代表1.4奈米的制程可能就会落脚台中。Intel 过去在以色列设立智能研发中心，能够独立针对 AI 进行决策。如今为了冲刺晶圆代工业务，又加大力道布局，将斥资250亿美元在以色列南部打造晶圆厂，堪称以色列史上最大桩企业投资案。Intel receiving a $3.2 billion grant from the Israeli government for a new $25 billion chip plant that it plans to build in the country. Now, this is the largest investment ever by a company into Israel. Intel has been looking to diversify manufacturing out of Asia, which currently dominates chip production. 建厂消息一出，也激励 Intel 26号股价大涨5%，登上50美元。Intel 积极重回代工业务，预计在明年上半年要量产2奈米产品。至于护国神山台积电，也持续布建2奈米以下制程。内政部26号通过中科2期扩建案，传出台积电可能优先列为1.4奈米建厂用地。在整个这个台积电的1.4奈米到台中这部分的投产，其实刚好可以搭上这一波的一个产业的顺风车，所以我们在整体产业中长线看起来是比较正面的。它这种代工又加上自己有自有产品的这种状况，其实它在竞争力上来看的话，就会稍微落差一些。那三星基本上它有很大一块在记忆体那块，会拖累它在这部分高阶制程这部分的一些影响，所以整体我们会比较看好台积电在未来的一个发展。全球先进制程角力进入白热化，三星频频放话要超车台积电。不过摊开数据来看，全球晶圆代工市占率，台积电从2021年第3季的53.1%，今年上升到57.9%。反观三星，则是从17.1%降到只剩下12.4%。随着全球晶圆代工巨头纷纷投入先进制程发展，估计晶片竞争只会更加激烈。记者叶芳莹、严连凯台北采访报道。随着2023年台股封关进入倒数计时 ，IC 设计族群再具人气。联发科的股价在今天上涨4%，来到了1040元，站稳了1000元大关，续写21个月的新高价，同时也带动了高价 IC 设计族群的上扬。另外一方面呢，可以看到法人就表示随着库存的持续去化，到今年的第4季。IC 设计族群的库存天数将会回归正常的水准。另外呢，晶圆二哥联电积极冲刺12奈米的制程，有望成为台积电以下的第2大供应商。也因此呢，我们可以看到美系外资给予加码的平等跟目标价55块钱。把恐龙放大再放大，填充更多的像素，让画面从模糊到清晰。当中的面板驱动 IC 所需要的成熟制程，各大厂不断的积极推进。而现阶段，晶圆那个大厂联电更是冲刺12奈米，让美系外资大摩看好，有望成为台积电以下第2大的12奈米供应商。重申加码平等和目标价55元。受到此激励消息，联电27号股价大涨超过5%，收在53.5元。
那最近受到英特尔的授权的影响啊，所以有大量的权利金的这个挹注，所以外资呢在回补，而且目前联电的股价相对偏低，它也是低档回补。我想这个不管是这个护国神山或者是联电，这两者我们对未来的整个看法都相对是比较正向的。圣诞节后，美股持续开狂欢派对，费半指数涨将近2%，金元双雄台积电、联电 ADR 也齐涨。27号双双更领军 AI 族群续强 ，IC 设计龙头联发科重登千金后续演庆祝行情，执行长蔡力行更高喊将实现 AI 梦，让多头掌声叫好，激励股价大涨4%至1040元，续写21个月高，也带动集团作账行情续烧，像是雅信、金星科、达发等也都红彤彤。未来2年之内 ，AI PC 会上看1亿台，我想这是台湾推升台湾这个整个未来整个半导体跟相关产业这个成长最大的契机。我想这个相关的这个晶片公司，尤其是 IC 设计，也会跟着同步受惠。IC 设计族群气势如虹，人气高烧不退。敦泰开高走高，涨超过4%，收在113元。力智更大涨超过6%，突破300元大关，来到302.5元。CDKY 则走扬3.5%，以452.5元作收。专家表示，随着库存持续去化，到今年第4季 ，IC 设计族群的库存天数将回归正常水准。观察市场对未来景气保持乐观看法。记者陈湘婷、林嘉宏台北采访报道。